喂，你好，师傅。哎，你好，哎，师傅通了是吧？通了，通了，哎，感恩观世音菩萨慈悲，感恩师傅。哎，师傅，哎，麻烦你看一个86年的虎男孩儿。86年的老虎男孩，86，喂，师傅。我在看，哎，半秒钟都不给我，哎，86年的。男的是吧？哎，男孩儿，想你看看他是不是有关？有啊，有关的，他那个许了10万条鱼，放了大约3万条了。许了1000张小房子，念了600来张了。然后就是说前一段时间他妈妈做了个梦，好像梦里显示有个数字是个6，不知道这个6是他有6年的时间还是怎么回事？师傅你给他看看吧。他现在几岁了？他现在是86年的，是不是32了吧32。一个大劫，32加6嘛，38岁，实际上就是39岁的劫，而且他消掉寿命1年呢。哎，师傅，他有个特殊情况，他那个不懂上学的时候吧，他跟菩萨说，为了减轻他妈妈的痛苦，然后说活到40多岁，然后这不学了心灵法门嘛，就是一直按照这个给他放生延寿，你看还要怎么做？他这个这个怪不得10万，怪不得我跟你说还有6年时间呀，真的还有6年啊，他梦里显示这个6字就是他的年龄的数字嘛。就是还能有6年呢，有6年时间的话还得延呢，再给他延呢，因为你10万条放完之后，我估计还能延。我看看啊，我帮你看看啊，我先看看他的阳寿，这10万条，我先看看他的阳寿能活多少，几年属什么，再讲一遍。你少讲话好不啦？哎，老把我话打断。你现在讲给我听，我问你你就答。他现在是几年属什么？我信号不太好，对不起啊，师傅。你少讲话可以吗？几年属什么的？86年属虎的男孩。他本来命就不长，63岁。喂。哎，我听不太清楚，师傅你讲，我过后听录音。他本来命就不是很长，你别告诉他，他的阳寿也是到63，现在他去把这么多的寿再去给他妈妈，他脑子有问题哦。他为什么当时要说我活到40多岁就够了？师傅他不懂，他好像为了他妈妈让家里也比较和睦一些吧，他不太懂就说了这样的话。不太懂，全算的，全算的，一点都不能逃的。现在麻烦了，现在真的是这样。40岁就要走人了。39、40岁就要走人了。我看看啊。哎呦，而且他走的时候是什么你知道吗？就是有一阵狂台风啊，就是狂风啊，一种狂风，一个东西倒塌把他压死了。是吗，师傅？你不信了？你不信，你从今天你把录音记下来，你看看39岁的时候他会不会这么走？就这么简单。师傅不是不信，师傅很相信，一直按照你开示的，他妈妈许了，就是给他放10万条鱼，这10万条鱼吧还没放完，你看看用最短的时间，你赶紧给他放一点，放鱼的时候跟他说鱼子也要啊，鱼子啊，买鱼子啊，鱼子也要买了放啊。
哦，鱼子也可以是吧？好吗？好的。最短时间把这个放松先完成，要最短的时间，在什么日子里？都没关系，半年吧，半年。好的。好吧。还有师傅，小房子他许了1000多张，念了600来张了。现在师傅已经蛮厉害了，我现在已经帮他忙了，已经到。感恩师傅，感恩观世音菩萨，感恩师傅。哎呦，你少讲点，你让我讲好吧，我累啊。老跟我抢话讲。你现在帮他把10万条念完，这个多少张小房子啊？1000张他许了1000张。1000张小房子念完之后，看啊，师傅可以帮到他几岁啊？现在问问下面，可以到48。感恩师傅。48的话，1000张念完。48的话当中还是身体会很不好，明白了吗？他的前世有问题，他的前世杀业很重，听得懂吗？师傅，10万条放完，还要再许多少条？你就慢慢放吧，你每一次许个250条吧，好吧？好的。没事的，因为你10万条。他甲鱼好像也许了1000只，先放掉，好像是我记得。先放掉吧，好吗？好的。好了。然后这个小房子还要许一个大数吗？这1000张念完了话。我觉得还要许，你至少许380张。好的。好吧。然后师傅，你看他原来头上有杠头，少结缘，尽量靠自己找朋友念，找佛友念，少结缘。有的时候庙里出来的东西他们不是太认真的，明白了吗？师傅没有，他妈妈很尽心，都是他妈妈自己念的，帮着念的。你告诉他，师傅已经很帮忙了，你告诉他已经活到这个年龄已经很好了。你告诉他，只要他妈妈，感恩师傅，感恩师傅。只要他妈妈每天念经，他孩子就不会走掉，明白了吗？他妈妈一天可能念10多个小时吧。再一个，师傅，你看看他小房子的质量收到了没有？还有质量他收到了没有？收到，很好，都收到了。很好。好了。他念的速度挺快的。好了。可以了。好，继续念。师傅，你看看他们家的佛台，那个要经的不停的念，是什么原因？老是有要经的不停的念了好多张了。不但要他的经文，你说要命好还是要经文好？你讲给我听呀。知道师傅，就是针对家里房子的要经者要许多少张？房子的要经者其实都是一样的，你就好好的帮孩子念就好了，没事的。好。好吧。好了。好。好好念经吧。